茶无论是身在钱塘山间，还是身在御园，只要茶汤凝香悠远，便自然会有赏味之人。我顾千帆就想做那个人。有一种萧瑟。 肩膀上的伤口又流下了，都怪你。柔意向你，红素轻松。不好，为什么你好像从来都不怕我？因为你第一次见面就救了我，你是个好人。真的。 有一次虚言，你可以一剑杀了我呀！你少话可谓名人世子，谁人不知，谁人不讲啊？你再说，不给你钱了啊！不还钱就不还钱，你是将军。 双眼为对方泛起了波光，再陪你去看那星。